脖子不舒服，晃一晃，嘎嘣一下才觉得好，这个习惯可不能坚持。有些身体问题不是突然出现的，是你以为它早就过去了，但它却一直在等你。我就认识一个人，后来去欧洲读博士，但其实在高中的时候，他的脖子就开始不舒服了，也没什么大不了的，就是酸啊、紧啊、僵啊，忍一忍就过去了。慢慢的，他养成一个动作，就是脖子不舒服的时候吧，就晃一晃，晃到某一个角度的时候，哎，嘎嘣，那一瞬间就觉得很爽，你会觉得问题就解决了。这件事儿他就这样带着，一路走到了博士阶段，学习压力更大，用脑更多，时间更长，直到某一天他发现怎么晃也晃不过去了。检查之后才知道，不是老毛病，是椎体之间长期磨损之后长出了不该长的东西，在某个角度吧，正好那长出的东西就卡住了该通的地方。那一刻他才意识到，原来这些年不是扛过去了，是被时间一点一点的吞掉了。这种事儿不只发生在读书的人身上，还有装修工人，忘记的时候吧，活干不过来，哎，舍不得停下，觉得忙活这一阵子就好了吧。轻松的时候做点锻炼，感觉还行，可时间一长，腰椎的问题就出现了。它不是累，是这么长期顶出来的。很多人以为自己是在和疼痛对抗，但真正发生的是时间在一边走，身体在一边消耗。时间从来不会替你做判断对错，它只负责把你忽略的东西慢慢的放大。